台湾40岁以上超过一半的中年女性正在经历一种自己都不知道的隐形睡眠问题。她们不会打鼾，也不一定白天会明显的想要睡觉，但却是每天晚上都难以入眠，很容易醒来，白天的时候情绪低落，甚至有些人开始发现自己记不住东西。以上这些问题，如果你不及早发现、及早处理，问题就会越来越严重。很多人以为睡眠呼吸中止症就是会打呼，其实不一定。尤其对于女性来说，特别是更年期后，超过一半的睡眠问题是所谓的安静型呼吸中止症，也就是她们并不会打呼。她们去睡眠中心检测睡眠时，医生也多半会告诉她们说你并没有任何问题，因此她们最后只好开始依赖安眠药，并开始逐渐往失智的方向过去。研究发现，女性在停经后，因为女性荷尔蒙浓度的降低，呼吸道的黏膜会退化，变得非常容易塌陷，而她们的呼吸中枢的稳定性也正在变差。结果就是在睡觉的时候，她们会出现轻微但频繁的呼吸阻塞，这称为呼吸事件。每当呼吸事件发生的时候，大脑就会侦测到血氧的变化，它会尝试把你唤醒，将你从熟睡拉回到浅眠的状态。这样子的状况会反复循环，持续一整晚，最后造成你失眠的情况。如果这样的故事再持续个7到8年，你的大脑就会开始被训练到极度的敏感。每次只要一进入深度睡眠，大脑就会把你叫醒。这个时候，你的大脑觉醒阈值就开始变得越来越低，你从此就再也无法好好睡觉了。这种安静型的睡眠呼吸中止症与失眠症一起出现的问题，其实有个名称叫做双重睡眠障碍 （COMISA）。很多人以为自己睡不好，是以为年纪到了，因为他看到自己周围的人都是这个样子。但实际上，你的身体早就在承受慢性失眠所带来的压力，像是慢性疲劳、情绪的低落、焦虑、忧郁以及早期的失智。如果你一直把失眠当作更年期现象，或是老化正常的过程，那你可能已经错过了最佳处理的时间。OK， 那我们怎么知道自己有没有 COMISA 呢？以下几个简单问题，你可以马上自我测验。1. 半夜会经常醒来。2. 早上起来常常觉得头痛或口干。3. 情绪波动、易怒、焦虑，或者是有轻度的忧郁。4. 晚上起床尿尿会超过1次。5. 长期觉得我怎么睡都睡不好，或者是非常难以入睡。如果以上5个问题你有2个回答是，那你就要特别注意，这非常有可能就是 COMISA 的警讯了。